前面我们学习了主板的开机电路，虽然开机方式各不相同，但是都是通过 PWR、NAND、PS-ON 实现主板的开机。当我们的开机电路完成工作后， ATX 电源向 CPU 进行供电。下面我们来看一下 CPU 的供电电路，还是先从最简单的开始。这里是 ATX 电源 CPU 插座。我们来看表层的线路，将主板翻过来，这里是 ATX 电源的第20针，红色线5伏。它过来后，这个位置有2个引脚，为 CT50 1000微华的电解电容。这2个引脚是 L9 电感线圈，再过来是1、2、3个1000微华的电解电容 CT12、CT13 和 CT14。我们将腕表选至分命档，红5伏出来连接 CT50 的正极， CT50 负极接地，再经 L9 连接 CT12、CT13、CT14， 它们的负极也都接地。我们再看正面，从这里分成2路，一路连到Q4 的这一端，一路连到2105的一端。我们先来看这一路，这个 Q4 有点类似3端稳压器，也是3支脚，标识跟3极管相同，也是 Q， 我们把它叫做金属氧化物半导体长效应晶体管，英文简写 MOSFET， 简称长效应管。大家记住它的3个极，上面为 D， 左边为 G， 右边 S。 这个跟上面相同，也是 D。 我们来画出它的图形符号。长效应管的图形符号比较复杂，大家跟我一起来画。先画一个圆，这里是控制极 G， 下面是输出极 S，
上面是供电极 D， 这3个地方我们加上点。请大家注意，这里以及这里都有箭头，它跟3极管一样，箭头的方向不同，表示的也不同。3极管分为 NPN 和 PNP， 场效应管则分为 N 割道和 P 割道。因为主板上基本上都是用 N 割道，我们这里画 N 割道。这是 N 割道场效应管。如果这里箭头向右，这里向下，就是 P 割道。我们进行定义 MOS 表示场效应管。我们在这里标注一下，G， 这个 G 是 gate 简写，山的意思。我们为了记忆，可以理解为山栏、闸门、阀门，相当于水龙头的开关。DG 是 drain 的简写，漏的意思，只有存水的血管才会漏血，我们理解为下水道、血管。S 是 source 的简写，源的意思，发源地、源头，表示输出。那么我们把它的 D 级形容为血管， S 级输出。只有通过控制水龙头机级，才能开、关、放水，也就是导通、截止、放大3种状态。标注为 Q4。前面连接3个滤波电油，我们查日期。CT14 1000微法。CT13
CTL2，前面接有一个滤波电感，我们插入 L9，插入 VCC， VCC 5伏，这里还有一个滤波电油 CT50， 它们另外一端接地，插入间地，加上焦点，这是 VCC5 到 Q4 低级的线路，请大家画出来。好，我们最后来看学习几个要求：一、跑出 VCC5 到长摄像管低级的线路，并画出电路图；二、默画10遍长摄像管图形符号；